做这个田野调查，或者加入一个脸书社团，脸书宅买卖的社团，里面专门在卖球衣。那听你演这个戏最过瘾的地方，就是蔡灿喜吧。其实就会跟导演讨论说，哎，那闻到的味道到底就到底是要同一种，还是每个人谁最香？对，谁最香？谁最臭？后来导演才突然加了这个超能力，我吓到。这个就是隐藏版超能力。对，在配音的时候突然有这个能力。两位在戏里面的制服看起来真的很赞。导演配色，对对对，导演很爱黄色，黄色各是黄。两位是制服控吗？我不是，我很不喜欢穿制服。学生实习就是能不穿就不穿的、欸。对。对啊，而且穿制服就会很容易不想思考，就很憋啊。然后每天就抓了就穿，生活少了很多乐趣。乐趣对。那会不会为了想要穿看什么样的制服，想要去拍到那个角色的职业？我还蛮想穿警察的制服的、啊，蛮帅的。但是那种特警的那种，那个防弹衣啊，然后有很多袋子的、啊、头盔啊那种。哦，那种 SWAT 的那种。对，很帅，特警。你会拍到的。他可以吧？他可以，他是对的角色没拍到。对啊，有总有一天，这种戏种会不会拍着拍着，哎、欸，人生的趋吉避凶的知识越来越 pro， background knowledge 越来越强。其实这一部片除了在讲一些无法解释的异世界之外，其实也讲了很多人世间的执念。嗯，或者是某一集是在讲毛小孩去世的故事。嗯，对对对，然后对，也有探讨一些，就是到底是人比较可怕，还是鬼比较可怕等等的。所以其实我们没有完全着重在凶宅这件事情，很多事情都是抱持开放性的讨论，增加一些知识，有吗？相对还是有，一定有啊，因为还是有一些专业知识或是一些事情发生的一些角度，趋吉避凶的方法。对对对对，他就会大概知道。演完房仲看房有变厉害吗？我们这次主要凶宅，所以就是比较知道凶宅的第一跟避免。如果真的要购物的话，会比较认真的去查询说这间房子到底是不是隐性凶宅还是不是。因为其实好像台湾是，假如说今天是凶宅，他卖给别人之后，下一次就不是凶宅。过了一手就不是。但这个其实很多人就不知道，其实这没有犯法，但是看你住的心不心安。所以其实最好的方式就是去查询一些资料，然后或者跟管理员啊，或者是邻居啊，就问一下、聊一下天、啊，探听一下，大概就比较会知道那里的状况、嗯。但因为我为了做这个田野调查，或者加入一个脸书社团，脸书宅买卖的社团，里面专门在卖凶宅。然后其实看起来，如果我只看到照片，我好像不会知道它是凶宅，蛮便宜的，是不是？我也没有觉得便宜哦，也不觉得便宜哦，有的真的不便宜哦。那就是说有故事的吧。那听你演这个戏最过瘾的地方，认识蔡灿喜吧。对，因为我觉得演戏要遇到一个很有默契的人，其实是要看老天爷的缘分。对，因为很多时候你喜欢这个本，然后你到剧组进去之后，然后觉得凡希很棒啊，但你一发现可能合作起来是没有默契，不一定对频。对，但这个就很难事先知道，一定要真的开始工作之后，你才会知道说原来我们是可以沟通的，我们是同一类人。然后其实在这个我自己觉得跟他合作起来就很快乐啊，然后我们也很容易就上手。对，所以我觉得这个是 很幸福的事。这个来自台湾的弟弟怎么样会觉得跟他对频？这很难说啊，有时候不是缘分，也不是说人好不好。对对对，有些就聊不起来啊，或者是你们就没有一个共同兴趣啊。但我们是相处没有多久就蛮熟，对，然后就蛮信任对方的。因为其实演戏就是互相丢球，因为丢球就是有一些东西你可以不用思考对方到底好了丢了没或接了没、没有那个停顿空间的、啊。对，我觉得是毫无延迟啊，就是网路快慢，所以我们可能是5G这样，很顺畅啊，这样，所以是没有结界的，没有，我没有觉得有结界，对，还好，应该没有吧，没有。那因为尤大志的鼻子算很灵嘛、然后你有提到说你有跟导演讨论闻到鬼的感觉跟味道到底可能是怎样，例如说林徽明、小花跟管庆这些，或者是毛小孩。你是有帮他设定不同的味道？也不是我设定的啦，其实就会跟导演讨论说，那
闻到的味道到底就到底是要同一种，还是每个人有不同？谁最香？对，谁最香？林小姐最香啊，香水味啊，啊 ，M 之味啊，那谁最臭？那个胖子，我知道，小花，对，胖子，就是会大概去跟导演讨论说，哎、欸，那到底他到底要什么味道？但都是其实都是根据他的死法去定义的。嗯嗯、那时候就是跟导演讨论说，就依照他的死法，就他最后的样子是如何，那他最后就是会停在那个 moment 的。而且其实也蛮多，就是因为要跟鬼对话的那种心灵对话，你很常有那一种独白，其实是跟鬼讲话，但其实也不是真的跟鬼讲话。那独白是后面才加的。所以你一开始演的时候，并没有这一part的想象。对，我并没有觉得要特别讲什么。后来导演才突然加了这个超能力，我吓到。所以这是隐藏版超能力。对对对，就除了鼻子之外，在配音的时候突然有这个能力。但我没有设定一个拍摄镜头。对对，就是闻到的镜头啦，对，固定的闻到的那个镜头是总是会固定的样子，有一个固定的拍对。我其实没有设定太多，因为我不希望看起来太漫画。这次就拍摄的时候，我就跟我讲，这次就尽可能的放松一点，不想要太刻意去做太大的表演。因为你出道也17年嘞、欸，你说17年啊？对啊，你18岁出道，今年7年，10年之差。嗯。前辈，有什么要开始的话？是不是已经很适应台湾演艺圈当艺人的生活了？这样，我觉得没有哎、欸，因为现在的演艺圈的环境跟我刚开始也完全不一样，所以每个阶段都会有不同阶段适合的样貌，那你就必须要重新去适应跟习惯。以前拍戏就是电视、电影嘛，就两种形式、嗯。可是现在连拍戏就有短片、网络剧啊，什么8分钟、5分钟，其实在表演上面，我觉得都是一个全新的挑战。对，他演过超短剧。对啊，嗯、对我自己来说，我觉得每次的工作都是一个全新的尝试。我到现在拍戏，听到 action 我还是会心跳加快，但我很享受这种过程，就代表我还是喜欢，然后每一次都把自己归零，然后再重新去挑战，迎接一个新的样子。我也很希望未来10年或未来20年，我还是可以保留这种状态。其实你们私底下听起来好像是蛮同类的，但是在戏上面是比较不同类型的角色、嗯，然后好搭配这样。那现实生活中你们交朋友的时候，会倾向比较容易交到同类的，还是互补型的？嗯，我是同类。你同类相亲这样？对，跟我对立，跟我不同的我完全聊不来。我好像都可以耶、欸，嗯，百搭。因为同类就会很好聊啊，但有时候很互补的也会觉得很蛮棒。看到我没有的特质，有时候也会蛮羡慕的。是啊，我觉得互补可以，但如果是完全不同类型的，那就没有。那就是磁场，对，对，就是磁场。就凶宅。好，那今天谢谢你们哦。